手机不离手的孩子，这些都会越来越差。这些变化你注意到了吗？手机不离手的孩子，身体会出现3种变化。如果你家的孩子也这样，把这个视频转给他看看。第一，对大脑的不可逆伤害。长时间使用手机会对大脑造成不可逆转的损害，记忆力会逐渐减退，情绪也会变得不可控，开始极其暴躁。这样的状况会导致孩子逃避现实，渐渐沉迷于虚拟世界，变得不敢面对现实中的困难。第二，注意力越来越差。孩子的注意力会不断下降，对新事物的兴趣也会逐渐减少，他们的社交能力开始减弱，甚至对现实生活失去探索的欲望和治愈的渴望。我们替孩子说一句，希望他们平安健康吧。请关注他们的身心变化。